我现在走的地方就是真理街，然后前面就是一个很大的十字路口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喜欢香草、热爱田园生活的尼克。在观赏影片之前，记得先订阅我的频道，并按下小铃铛哦。那很多人到淡水都会吃阿给，然后就是有一个印象，就是阿给就是油豆腐包冬粉啊，然后加上甜辣酱。其实不是只有这样子哦，今天要带你们去吃正统正宗的阿给。有看到黄色招牌文化阿给吗？哦，这就是很好吃的正宗阿给。我们等一下来去品尝看看，在这里。有这些阿给鱼丸汤，我要一个阿给，一个鱼丸汤内用。这就是鱼丸汤了哦，这个大家比较熟悉。再来这个阿给哦，那很多地方阿给没有像这个地方到底，你要知道它的寿司要这么的浓郁，这是它的寿司，然后再淋一些它的清汤，然后呢？这边你看，它这边是它的这个 size 特别大哦，有些地方卖的是小小的。然后你看，这里面有很多，你看，我会这样吃，就是我会先把它拉出来，吸这个酱汁，然后可以先吃皮。啊，这边是鱼浆封口，很好吃哦，来把它弄一下。那它的好吃在这个它特别大力。还有它的豆腐，有豆腐皮，老老的，很有嚼劲。它在就是它的寿司是很棒很棒的，它这个寿司应该是熬很久，我觉得有一点甜辣酱的味道，有点沙茶的味道，一点点味噌的味道，加起来是很绝妙。那我们来吃阿给，看这个酱沾满酱汁，这样很好吃哦。甜辣酱的感觉，还有刚才说的沙茶，一点点味噌的香味，嗯 ，QQ 的。再吃一块油豆腐皮，嗯，有嚼劲，我喜欢，看出豆干的感觉。然后还有一小块封口的鱼浆，你也要品尝看看这个。这是封口的鱼酱，嗯，像鱼丸那种鱼酱的感觉。然后记得这里的话，我点不辣就是小辣，如果你点小辣就是中辣，如果你点大辣就特辣。哦，刚刚那个阿给好好吃哦，它的那个冬粉啊 ，QQ 软软很弹跳。那再就是它的那个豆腐皮啊，油豆腐皮啊，吃起来很有嚼劲，我超喜欢那个嚼来嚼去的感觉。还有就是它的酱汁啊，不是只有甜辣酱，你会吃到海的味道，很特别哦。那它有卖那个阿给，还有卖鱼丸汤，所以我刚看到还有包子，这是三个选择。所以阿给要好吃，就记得要来真理街哦。你看这个是文化，然后前面还有一间叫老牌阿给，都是不错的选择哦。啊，它真的会跟那个老街卖的还是不太一样，这个味道很浓郁，那你可以体验看看，真的会有截然不同的感受。这家就是老牌阿给三姐妹阿给。那如果你喜欢我的介绍，欢迎你分享与订阅我的频道，一起享受香草与田园生活的美好。拜拜。看外带很传统，用报纸包。